这是一台2000瓦单电机2000瓦的一个七宝工业专用的一个吸尘器那么先介绍一下这个吸尘器跟普通市面吸尘器有什么区别啊？首先它2000瓦最大的功率。第二个呢，它的管子呢，我们对比一下市面上这种通用的32的我们这个是40的管子这明显大了一大圈它这个进风量更大。那么我们测一下它的一个吸力呢，我现在这边有一个仪器这个仪器来测真空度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将近24点几什么概念呢？就市面上一般1500瓦、1600瓦的机器真空度大概在20左右我们这个大概在25高的一个级别。那么我们再测一下子这个实际的一个吸力，这个大